画面中从加油站往外看，马路上不少车辆正在行驶，没想到突然砰的一声发出剧烈声响，就连远在加油站的工作人员都转头看了一下。而把画面放大一看，一辆黑色轿车撞上前方车辆，整辆侧翻，造成三车连环撞。来听一段警方说法。本姓男驾驶与同向平等的52岁自小客李姓男驾驶发生碰撞后，在与同向行驶中间快车道的64岁李姓自小客车女驾驶发生碰撞，导致翻车。事发在15号下午5点多，高雄三民区民族一路与晋隆德东路口，39岁陈姓驾驶开着黑色轿车，载着两尊神明，不慎撞上前方停等的车辆。剧烈碰撞后撞上分隔岛，反弹再波及另一辆双臂轿车，导致三车连环撞。只见黑色轿车整辆侧翻90度，而陈姓驾驶从车内脱困后，第一时间急忙抢救车上神像，好在最后人神均安。警方调查，现场没有人酒驾，疑似肇事驾驶精神不济，没保持好安全距离酿祸，详细噪音有待进一步理清。